自己创造出来的，那体能上面的一个负荷上面就会变。阿吉往里面交，卡拉曼，这个亚岛利加热的犯规也要再加一。下来，看一下卡拉曼，准备拨了一下，自己再捡回来，往里面交，又是一个 mismatch， 再破一个，手不会酸呐、啊。我其实也是常常在想不透这个问题，就是对方已经同意让你投篮的一个机会，为什么你不去试着尝试去？也是大 B 的超节，卡拉曼换手运球到篮底下吃掉了 AB， 哇，这一球卡。杨将挤在一起发生的失误，前面卡拉曼直接第一次飙给吉尔贝克，哈哈，左边来，阿吉面对压迫，高位挡拆之后回头找卡拉曼，这边有个三分的空档出手机会，他终于把球给投进了。阿吉挡拆过后再找队友，卡拉曼跨到篮底下，这个左手反手上篮，十分。阿吉往外交，卡拉曼这一球脚步跨得很慢，又是一个左手反手上篮。进来组织一波，卡拉曼对上肖顺义的防守，转过来这个左手摆进，而且要到犯卡拉曼这边来单打 AB， 最后转进又用他的左手摆进两分了。我发现卡拉曼 AB Hand off 之后到篮底下被卡拉曼挡了下来，能攻也能守。再给到卡拉曼，这边要到犯规，又再打一个二加一的机会。